今仔日早起，项翁有好改，可能是讲，本来我拢好喙，讲一寡好听话，但是伊嘛足生气，犹原足生气。伊想讲，我就是对伊不满意，不爱伊啊，就会挑工去找伊，讲伊无好，讲一寡互伊伤心的话，讲伊欺骗啊，找伊的麻烦啊，用就是伊认为我是挑工的，所以伊就足生气。我是一直好喙讲无啦，我就是听 TVBS 实在是听甲诚神啦。结果第一洗身躯的时阵我就心诚寒，心诚寒，想讲伊一直伫扣分，拢无爱和解。我就想讲无爱互我家己遐生气，我就目睭揢揢，就开始练台语台语拼音歌，就是爱靠记字嘛。我嘛足久无去复习啦，所以有一寡淡薄仔袂记，我就无练出来，但是我就细细练安尼，无声的细细练。可能是看安尼，共要起笑啊。阮翁有心有软，有放软，伊就后来就有讲的，早起就有好改啊。就今仔就这件代志。过来就是讲，像我想要去找迄个查甫的网友啊，想讲虽然讲进前甲伊练台语，就是伊伫讲话，我无法度插话，伊讲的物件较深。我迄时阵阁诚无闲，讲要录音嘛，但是实在是无找着录音的好方法。即摆想讲，其实会使阁试看觅，毋过伊可能就无欢喜啊，就想讲，迄时阵一直找你，后来你就安尼放弃，袂缘。伊即摆可能嘛袂缘，所以有甲我拒绝几摆安尼。我今仔嘛想的讲，爱去找伊吗？因为对我来讲，就是讲较无机会开喙练台语啊。因为，伊是会讲我这发音无标准，但是讲伊较无法度像专业的老师共款，就讲，你的喙爱安怎处理啊？而且一般老师可能会用拼音这个道理和我讲嘛。我一听可能就知影讲是安尼。若毋是专业的老师，只是台语诚好的朋友，当然就是变讲，就是伊就会一直听台语，听诚标准的台语，像听广播电台安尼。但是时间我就无法度讲去控制嘛，因为就是电话就电话一直讲。我想要想煞，阁毋知影要找啥物方法嘿。变讲后来我煞来后尾手，我想诶，想讲不要紧啦。其实我会当练台语的方式变甲诚济。这就互我雄雄想起来，就是讲写小说这件代志，写了无人讲去看，无人有趣味。这互我迄个时阵诚悲伤，因为我想讲，我就剩这件代志尔，
这件会当互我信心恢复，会当证明讲，我嘛无伫浪费青春、浪费性命，我嘛是有写一寡真袂歹诶小说，大家会欣赏。迄个时阵就是一直咧想这，所以逐工拢真失望，讲奇怪，哪会无人欣赏？我是毋是无价值啊？即摆咧学台语真正是无共款啦，因为着讲，有练就有进步。迄甲写小说无共款，写小说当然你嘛会当讲，你写无共款的故事，你去看讲，大家介意看啥，写短短是讲写一篇就好。当然，若安尼做是可能，嘛有可能讲受到欢迎。但是我想讲要写我家己爱写的足长篇的，但是就变讲我铺伫社团，变讲我写愈济铺愈济，逐家压力愈大，逐家拢感觉讲看袂了，看头无看尾，看尾无看头。变讲这小说是讲你愈大是愈无人看。愈大是愈无希望，所以我迄时阵想讲，学台语就是讲，我若有下苦心，我有去用心，其实会变做一定会有进步啦。无人讲学台语愈学愈讲袂好势，应该是无安尼。变讲只要讲有去付出，就有进步。所以我迄个时阵去选讲，我即摆要学台语，因为我第一内心知影讲，其实学台语、讲台语、熟悉台语这件代志，就是一种学习嘛。学习就是讲，你有去加做，就是有就是会进步，就是你会看到讲愈来愈好。但是写小说这代志当然嘛是你若有写当然故事就替你写出来，嘛是讲愈写愈好。一开始第一版可能无头无尾后来刷来你就会去改善啦。就真正嘛是安尼，只是讲，只不过是讲。你若讲我的期待是愈来愈侪人看，这就无一定无得卡啦，这就无得卡的代志。所以我会去放弃，搁去搭小说，互小说做受欢迎。应该是有即个原因，就是讲真正无法度控制嘛。尾手，我想讲，我有一种觉悟，就是讲，我若讲有兴趣、有趣味的物件、新鲜的物件愈济，就亲像讲我即摆若要学台语，我嘛会想讲，若即个朋友可能较甲我拒绝嘛。但是我嘛毋免烦恼，因为我阁会当听电台。阮电台阁有一寡老一辈的人，虽然拢80几岁无就是50、60天啦，拢过身去。但是因讲的台语就是较顺啦，袂讲有华语掺伫遐，因为有华语，你就较袂去学讲台语的讲法是啥物。你就变讲，就用家己听话华语去叫翻成台语，安尼学台语可能就较袂讲。当然就想讲较顺的台语的人，老一辈的人，对伊去学。变讲我嘛毋免讲惊讲朋友就是无法度甲我拒绝，可能这条线断去，嘛毋免烦恼。是有一寡资源，真正嘛会当搁去找 Clubhouse 去找一个
朋友着和伊练台语，其实嘛会当啊。即种感觉就是讲，若愈讲愈诚济无共款的线，无共款的选择，我着毋免像讲写小说安尼，感觉足绝望的。我今仔若讲伫社团去答话文章，甲我去别种写小说的网站去答话文章，其实意思拢共款，拢无人要看。但是我着甲即种气力甲伊转移，拢莫直去，着想讲这世间着剩这件代志尔。若是着会愈来愈矮啊。我想的物件嘛是愈来愈矮，所以讲，这嘛是一种人生的训练。像以前我若讲，着想要做啥物主管，我嘛是会愈来愈矮，讲今仔主管毋是找别人会甲升官，是升别人。我着会感觉我人生着伫遐长去啊，会足绝望的。所以讲，其实咱人着是爱有足济无共款的兴趣，无共款的趣味，无共款的物件去付出、去经营、去努力。袂使讲干若眼睛、目睛，着是这一个细细物仔一点尔，爱愈来愈看，变讲是一面。有的人可能讲，就是伫爱情无顺利，就开始诚艰苦。当然，就是因为伊人生伫迄个点内底，就是迄个人上重要。但是若讲伊阁拄着别人，三四个人拢出现啊，伊当然就袂遐绝望，袂去做一寡足无好诶代志，因为迄人会发现讲原来我嘛有足侪选择，我嘛诚侪会当去报应。即嘛是讲去知影讲人生原来是会当安尼去创作。阁有讲人生，你若讲相信啥物物件，其实就会使去过无共款的人生。我想着讲，我的同事已经过往去啊，迄个同事拢叫伊阿伯。阿伯伊就定定讲，畏歹会去想。我迄时阵就是讲这人表现袂歹，我迄时阵咱部门拢去听演讲嘛，讲甲咱要做诶物件做要紧诶，咱就规队拢早去听演讲。我讲咱咧表现看迄少年仔诚袂歹，也无就找因去咱公司做实习生，实习生嘛其实我迄时阵嘛是诚敢讲，就凊彩讲诶，因为迄个时阵是诚有安全感嘛，无想着讲主管会安怎甲我想啊，袂有遮尔济顾虑。但是迄个阿伯就是畏歹会去想，讲有诶人若就是请实习生啦，结果请着诚歹、诚乌心诶，结果公司拢关掉啊变讲伫伊人生当中，就是讲拢是较悲惨、较悲观、较无嘛较固执。所以我想讲，伊可能会感觉讲未来人生无一定有希望。所以讲，咱其实会当改变想法。像今仔日我有感觉讲，嘛心内嘛诚欢喜。若以早我一定会想讲，白当这人讲
乐极生悲。这咱定定讲诶，定定看电影、看剧啊，就是有一个人真欢喜，结果发生无好诶代志。即种物件伫咱心肝底，其实生拢一直拖出来，咱毋知影尔，拢像一个种共款。其实拢会种伫咱心肝内底、心肝头，变咱一个做惊吓诶一个来源。咱就定定会想讲，我即摆袂当伤欢喜，袂当伤快乐，我袂当无烦恼。我若无烦恼，以后我就知死。这其实是一个较无好诶思想，但是咱毋知影。咱就想讲，这思想就是为课本、为老师讲一寡故事，阁有一寡剧，拢是安尼搬诶。所以，咱诶心毋敢快乐诚久啊，毋敢无去忧愁，无去烦恼，诚久以来拢是安尼。所以我嘛是有染着即种习惯。我今仔有想讲今仔诚欢喜。想讲我可能会惊，我会毋敢欢喜。即就亲像讲，阮写系统诶人啊，写程序诶人啊，我就讲咱迄个系统你做诶，你负责诶系统无啥物问题。同事拢讲袂当安尼讲，你若愈乐观就愈会出问题。所以你着爱细腻，你着爱一直想为歹去想。这就是甲赛斯诶思想思考方式就无共款啦。就是拢一直爱伫烦恼内底，毋敢放松，毋敢快乐。变讲咱人生其实就是安尼。变讲咱毋敢快乐去烦恼，结果阁创造咱烦恼诶人生。因为咱诶心是创造咱会拄着啥物实际上诶形影。其实是咱诶心去创造诶。变讲咱毋敢欢喜，毋敢感觉快乐，结果阁去创造咱坏诶物件。这其实安尼嘛无奇怪啦，就亲像讲，明明就是中国一直甲咱欺负、甲咱打压，美国就是讲为蒋介石诶时代就开始惊讲台湾跳共产党加去，一直甲咱注意即件代志。结果即摆嘛有诚侪人诶思想，就是讲美国是歹人，中国伊是不得已伊就是咱诶敌人啦，伊哪有可能对咱好？变讲思想内底就变毋知影好歹。其实所以讲，这会变讲咱即摆有一寡人对家己诶人生，就是明明想要快乐，但是就是毋敢快乐，变讲无法度创造快乐。就算是无烦恼，嘛毋敢去感受，毋敢去享受，都是共款诶道理。我即摆就是有进前会想讲我是毋是伫写小说小说互大家介意看，即条路是失败诶，我哪会放弃啊？但是我即摆想想诶，就是讲嘛袂当讲放弃啦，只是讲我即摆就是知影讲，就亲像做老师，去国小做老师，即条路其实甲我较白合。因为我就是毋是遐保守诶人，嘛毋是遐顶真诶人。变讲我有时阵一寡思想拢是较幻想，敢讲，诚敢讲，诚敢死诶即种个性。以早一定会想讲这个性着爱改，爱改甲啥物人某咪人共款。
这当然就是讲，咱即个社会思考，就是敢若会当有一种标准的人，变讲无法度，每一人拢无法度欣赏家己，嘛是真悲哀。就亲像讲，进前中国正请赢的时阵，逐个就讲，咱着爱学因，好好啊学，咱无法度去看着咱家己的优点。是敢知即摆有疫情，开始有看讲其实台湾人就是伫防疫方面嘛有乖啦，嘛有安怎，看着咱家己的优点，无以前拢讲新加坡人安怎偌好拄偌好，中国人是偌拍拼、偌敢拼安尼，拢无看着家己的优点。即摆就是无法度去改变，讲台湾人爱安怎想，无就是讲阮身躯边的人爱安怎对待我，但是我会当去改变我家己的人生，我家己安怎想的，就亲像讲进前就做想讲奇怪，迄店员哪会无愿意和我讲台语，做有罪的。这同事哪会拢搁讲你莫讲台语啦，哪会听起来足碍虐的。我嘛听，就囥伫心肝顶头，都做无好过。即摆无即摆我就开始有讲台语，开始有一寡同事伊就出现啦。伊嘛会晓，伊嘛会使陪我讲台语，我就有去问。有今仔阮甲我诚好诶同事，伊就讲啥物人嘛会晓讲台语啊？我就甲伊讲，会晓讲台语是一回事，愿意陪我讲台语，阁是另外一回事。其实就是安尼啦，就是讲有诶人虽然台语好，但是无一定讲愿意和你讲，伊可能有伊诶原则。我嘛无可能去强求，以前我可能会怨叹，讲即种人哪会安尼想？但是即摆呢，我若讲有创作一寡伫网络还是搁较侪同事，伊有了解讲我想要学台语的心是认真的，嘛毋是有啥物歹意。我就手头有一寡名单，讲这会使甲伊练台语加练2句这人找来加练2句，这来找来加练2句，搁有网络会当和网友去练我转来时阵其实嘛会当讲我的日记嘛，用台语讲日记。我就袂讲一直去，安怎讲，一直去想讲这个人为虾米爱安尼做。就会真袂爽，我就毋免安尼我就讲放伊去。其实每一个人拢有伊的想法，我毋免去管嘛，毋免去改变伊，因为我真无闲试。我用即个时间，来去学我的台语，加听一寡老朋友讲台语无即摆老一辈的人，就愈来愈侪拢无伫即世间我会当加听，就是听一个减一个所以我毋免讲甲我的心情放伫一寡台语好，但是就是无愿意和我讲台语的人这就是因的选择啦。我毋免讲去做气。其实就是我有一种心情，就是这是迄个人的选择。伊会快乐袂快乐，还是对伊有帮助，还是无帮助，迄嘛是伊的人生。就亲像讲，我之前有讲迄个写小说，写查甫人替查甫人强奸伊写这我为着甲伊鼓励。我是有善意的，我毋是讲去找伊麻烦但是伊选择就是甲我变面，而且甲我想甲足歹，足无好，足找伊麻烦，是一个
伊嘛足激动啊！伊就想讲，伊明明写甲好，结果我这人是安怎？我是目睭青眉，我竟然是着看去别项去啊！啊无就是看伊文章有别种想法，啊我着以前我会想讲，哪有即种人？这着亲像讲，我嘛会想讲，一寡人讲台语，明明讲啊遐好势，啊为何就是看着都无愿意开喙向我讲啊？啊因到底咧受啥？是咧气嫌讲我台语无标准啊，害因耳孔会听甲真无爽快，是安怎？一直去想这无效，这就是这人的选择。啊，伊选迄有可能伊无啥物损失嘛。譬如讲，我迄个写小说的网友，伊嘛有可能讲，无我伊嘛诚侪人做爱看，啊伊嘛愈写愈好，这嘛有可能啦。但是这甲我嘛无关系，这是伊的人生。变讲有人都无爱向我讲台语，也无就是讲伊虽然会晓讲，但是对台语就无啥兴趣。啊，这嘛袂要紧啊，这嘛是伊的选择啊。伊选伊的物件，看着伊的风景，看着伊人生的风景，就亲像讲咱逐个咧爬山，看着一个人，伊着爱安怎爬。伊可能阁向我冤家，还是讲伊着无客气，无就是伊面拗面吵。我着想讲，咱来爬山应该爱安怎，毋是较好？但是咱若讲一外身以后，我看到是我一路的风景，是我个人的风景。伊可能嘛会拄着伊的风景，我嘛无可能讲家干事啊，阁去看伊的。看到啥物风景有影响，因为伊面拗面吵去影响伊的看到风景是啥，我毋免去追踪啦。其实毋免，这是伊的代志，伊的选择。就是我安尼想，其实我着规个人都放互松，都袂逐工拢想讲，哪有即种人，伊哪会做这代志啊？哪会安尼？就亲像咱定定看新闻，看有一寡。讲这人啊，伊哪会跋翁跋囝啊？哪有即种人啊？伊哪会做遮戆啊，做遐戆的代志？毋免去管别人济，咱就是去照顾咱家己的人生，会去用咱的想法去创造咱拄着无共款的风景。这就共款啊，像以早我迄个时阵，世界敢若有我写的小说，敢若有偌济人看的时阵，我转来厝其实拢共款的厝啊，嘛是一台电脑啊，但是迄个时阵的心思就是无共款啊，逐工拢是想讲，囡仔哪会阁遐少人看？这实在是诚痛苦。这其实就亲像去考试，一个人若准备去考试，伊就讲囡仔今年哪会阁考甲无好？为虾米别人即摆阁啥物不爱考？是这科不爱考，这科爱考，哪会阁改变啊？奇怪，安怎都毋免去烦恼这，因为这种物件真正家己无法度控制。我迄时阵写小说，我哪有法度去控制讲几个朋友今仔要看小说，有看着我的小说，有欣赏，我无法度去管着这。我着戆戆伫遐等待。即种日子就亲像讲我即摆要准备考试，我若无去放弃即件代志，我就是爱接受讲我的人生就开始变安尼。讲若考试即件代志，就是会决定讲，决定我的心情啊。所以讲，所以我即摆嘛毋是讲我放弃写小说即件代志，只是我放弃讲过着即种
搭我小刷，然后就期待别人欣赏，但是等袂着欣赏的人。嘿，我即马就是放弃即种生活，我就是去改变嘛。就亲像讲，我若迄个时阵想要考老师，可能考到即马搁伫考，逐年就咧想讲有偌济课，哪会搁无课？哪有明明有老师退休，为着保障即马现任的教师，搁挑工就开代理的课，我就毋免去烦恼这嘛，毋免看一个新闻讲有一个老师讲要调学校，结果搁被警告讲你莫来啦，安怎？你会袂受欢迎啦。我就毋免讲看这新闻，就心内诚艰苦，去怨叹讲正式的老师安怎安怎阮真正连做正式拢无法度，都毋免有即种想法。好，这嘛是讲我去改变嘛。像以早去搭小雪，就变成一个流浪教师去拍拼去考老师，毋知影会考会着，考袂着，共款啊。这就是去选择一个恶行的路，毋知影什物时阵人生较会开阔。我即摆学台语，当然一开始学嘛是有烦恼啦，就是一开始别人听无我的台语，无就讲你这人是着教，你是突然间咧讲台语，无讲台语，可能透死人啦嘛无人会找你麻烦啦。你等到你讲台语找别人麻烦，嘛有可能有人会安尼想。毋过这著是伊的想法，伊的想法就影响伊看的风景，伊嘛甲我无关系。我即摆我若讲想讲，会使加学，加看一寡台语的物件，才收一寡台语的物件，听听台语，袂歹啊。我个人感觉有价值就有价值，嘛毋免讲有一个人来替我拍分数，讲这有价值。就是所以就是互我人生会当一直思考啦。希望讲我会使愈想人生愈看愈有希望，毋免讲足惊讲即摆我无烦恼，以后会真惨无？就是定定去互即种思想去困牢咧，无就是讲看别人拢是伫追求甲工课上有关系，无就是趁钱算股票会当存一寡钱，以后毋免烦恼。我即摆哪会来学台语啊？台语搁找哪有可能讲台语会晓会当找着啥物好诶工课？不如去学英文。我就毋免讲受着这思想来去去影响着就是我就会想讲，我就家己感觉有意义。未来代志，只要我相信我去想我诶未来是好诶未来，无烦无恼，讲人有讲好诶未来。我相信我就会使过安尼诶人生，就是安尼。